学校本位推动国际教育，主题3：教师专业成长。让我们欢迎主持人，国立中正大学成人及继续教育学系高文丽教授。好，各位伙伴大家好。应该稍微有精神一点。各位伙伴大家好。好。经过昨天的非常的这个紧密而踏实的我们的课程大家觉得怎么样？有没有这个如沐春风的感觉？有收获了，有收获，很好。那我们希望说今天一大早开始，大家能够再收获满满。那今天的一个主题这个 section 的主题是属于教师专业成长。教师非常重要，教师在我们整个国际国际化或者说我们的英语推动的一个进程方面，教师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对不对？教师扮演什么角色？大家都是教师嘛，教师扮演什么角色？那根本就是灵魂人物，真的是灵魂人物灵魂人物。那为什么说是灵魂人物呢？我们说校长在前面领导。那但是我们一定需要什么？一定需要我们团队。昨天的话，张校长他有那个企鹅有没有？那个团队的那个企鹅螃蟹你需要团队。团队呢，把我们这整个要做的事情把它包装起来。那在这个过程中，除了我们在推动之外，那教师本身的专业重不重要？非常重要，非常重要。所以今天来跟各位分享的，我们来请到新北市头前国中。黄老师黄主任来跟我们分享，他一路过来那怎么呢？join我们这个国际教育的推动，那怎么样用自己的力量去影响到别人？那形成了整个团队好，那我相信我们今天呢一定可以收获满满那时间非常有限，我们呢赶快把这个90分交给黄老师那我们热烈掌声鼓励。校长、主任，大家好今天很好站在这边，然后我们张教授也来亲临，让我好紧张。那昨天叶香颖老师他就说，谢谢大家今天来这边应该都是国际教育都做很久了，然后就是为了增长再来做研习。是这样吗？就各位是前辈，我可以问一下吗？就我们的教师专业成长有提过申请的举手，有吗？教师专业成长提过申请一个，这边有一位是不是？对。那所以我们在4轨当中，就是教师专业成长。这一轨就是我们就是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国际教育要把握重点，我们在教师专业成长上就是首重最重要的，其实它的目标第一个就是要建构。教师国际教育的它的理念、内涵跟它的行动策略，那最重要就是要建构老师的想法。那老师如果有想法，他就会自己想办法那就是怎么去建构老师的国际教育的理念？然后如果说他们有概念，就可以了解学校推动国际教育的方案。行动方案可以对学校的国际教育做支持。那其实我们国际教育有4轨，对不对？然后目标有4个，然后指标有17个。那这些东西是老师其实都不太有概念。我们中小学的老师，他们的语文能力跟国际素养其实都不足。都不足。那参加教育专业成长的研习，其实比例并不是很高，所以他们对教育部我刚刚讲的国际
教育目标那个指标这些东西都不是很熟。像我如果没有接触，我没有来参加研习，其实我对这些其实都不知道的。那我当初，我觉得国际教育很重要。但是有一次啊，我在那个上课的时候，然后我就讲到那个贾伯斯，那时候他刚过世，他每天新闻都在报，他每天就是中午的时间呢，几乎99%的新闻都是在讲他的故事和内容。那我上课大概2个礼拜之后，我上课听到贾伯斯，那有个学生举手跟我说：“老师，贾伯斯是谁？”然后我就看着他，我就问知道贾伯斯是谁？举手，4个孩子。那我就问他，我就跟他们讲说，每天中午他们吃饭的时候都播新闻，那我都陪着他们看，他们每天半个小时都在看贾伯斯的新闻，跟他的故事。我说你不是每天都听吗？你们每天都听啊。然后那个小朋友跟我说，可是我们只要听到外国人的名字就自动跳，就不听了。就是说，即便我给他们听到那些放新闻让他们听，但是他们对于接收的东西，他们其实是拒绝的。那在那个当下，我会觉得说，我们有给，但是没有引导。那还有我不知道如何去，我那时候其实是还有被打到还蛮震撼的。就是我们即便给那样环境，因为孩子没有去接收，那我就想说，那我要怎么去做，我才能够让孩子比较有。就是因为国际教育的专业知能，还有它包含的那个知识的面向，其实是非常的广泛。我们不可能一样一样的去告诉孩子说，越南怎么样，韩国怎么样，日本怎么样，那个都要是他有概念，然后有想法，然后他能够自己去搜寻，然后自己去关心，应该是要这样。那他们要能够做到这样，我们老师。就是我们老师有没有光是国际我们说的国家认同、国际素养，还有全球竞合力跟那个全球的那个责任感，我们老师有没有？即便我们老师，我觉得都没有概念，所以我觉得那个我是来这边我是参加国际教育专业知能研习之后，我才知道有这4轨，我好紧张我才知道有这4轨。然后这4轨里面呢，其实我一开始来，我是要什么？要国际交流，就是想说，因为自己有在做旅游，那想说我可不可以带孩子，像我去肯亚，那我看到肯亚的状况，我就想说，我好想，我有看到他们的小朋友，他们的校外教学，他们校外教学就是带小朋友到那个国家公园。然后看他们坐船，看他们接触动物。那我想说，我可以带我的小朋友也来这里嘛？然后有跟他们的小朋友做接触，这样想带他们来，想要来要钱这样子，就看到国际交流。但是来之后呢，发现这4轨的申请最困难的其实是国际教育，它要钱，你必须要有姐妹校，先有姐妹校，然后你要做信件的往返，然后做很多的事情，像有很多学校都很有经验，然后才来这边申请。那我是什么都不知道，也什么都不会。那你要拜托旅行社嘛，这个很容易就被框卡去嘛。所以然后到我参加的时候，我就在看，就是我还没有送出去的时候，我就接触到那个山体教授。然后他非常的他常常跟我讲，比如说我们的像昨天听新闻，听到那个佛里是不是那个记者，就美国那个记者被杀的那个记者，或是伊波拉那个病，那我们能做什么？其实我们不能做什么。这个大世界，这个全球责任感，对我们而言，其实谈这个都还太早。那我们能做就是小我，把自己照顾好，自己旁边的小朋友照顾好。那所以，要讲什么？对哦，或者所以我来这里之后，来这边之后，我觉得就是后来我真的想想国际教育真的，国际交流好困难，对我而言好困难。那做什么是对？
这个学生，就是大部分的学生真的有帮助的，就是教师专业成长。你真的是去建构学校老师国际教育的专业职能，你去带动他，给他想法，就像我们想要给孩子有想法一样。孩子所学到的东西，其实就是老师脑袋里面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我真的鼓励大家，而且他非常就是你看哦，如果是合办要40个人，那如果我们自办只要10个人，我那时候就想，那我来自办就是自己学校自办，我只要找到10个人，我就可以申请这个专案。而且他写的那个计划其实，不用自评，然后也不用操作型定义，那都不用写，那只要对自己的学校。你的地理位置啊，就是你现在的课纲，现在的地理位置，还有你的国家认同，还有国际素养，就是现况，你能够做描述。然后经过1年之后，经过这个研习之后，老师的专业素养提升之后，这个我们学校可以达到什么样的进步到什么样的那个指标，进步到什么样的程度这样，我觉得就是不会很困难。那很希望说我们在那个教师专业发展上面，教师专业成长上，就是能够回去办研习，让所有的老师都能够参与。然后昨天也讲团队很重要，你要有团队，有团队才能够再做其他更多的事情这样。然后也是，还有就是说，我们在讲说，现在科技越来越发达，然后孩子面对的不会再只是在台湾，应该是就是全球化跟国际化的舞台上面竞争。那你怎么让他们就是我们现在的教育的责任，就是培养我们年轻世代，面对国际化跟全球化时代，能够安身立命，也为别人安身立命的空间的人格和能力。我第一次看到这句话的时候，其实我真的觉得，对啊，我们就是应该给孩子这样的能力跟人格。那我们有做到吗？那我在学校，我在我自己学校头前，我提国际教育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老师是一开始真的是无感就是他们觉得，哎呀，那个现在事情那么多就像那个第一场那个校长讲的，那个课程融入这么多，然后学校老师要做事情那么多，那每次有时候跟老师讲说，你要不要做课程融入？那我课会来不及这样他们考试怎么办？有一些这样的回应。那但是我们在教导孩子的时候，我们有没有办法？其实这个国际化跟全球化，这个是我们未来的孩子无可避免的我去参加过那个资讯的研习，就是有关于资讯的研习，什么电脑操作APP 我看到这样眼花缭乱我第一个想法就是我要退休赶快退休，因为那些东西就做不来我会觉得自己做不来，自己有办法那面对这个第一条的时候，这个教育的责任的时候，就会自己在想，我们自己有做到吗？那我们旁边身边的老师，我是教务主任，我带领的这些老师，他有给孩子这些东西吗？所以，我本来想要申请就是国际交流，后来发现第一个能力不足，我没有团队，我只有自己一个人，那我想做这件事情，那再来就是，我觉得教师专业成长那个才是真的。施惠给所有的孩子，因为国际教育只能带10个、20个孩子出去，要花很多钱。但是如果教师专业成长，我们能够把老师带动起来，其实受惠的是无数的学生。像说，后来我上课的时候，我还有上课后来我上课的时候，我会讲说，你们今天有看到什么新闻吗？然后会跟孩子谈。那到后来，像那一次那个。越南访华那个事件，
是孩子，因为我上的是数学课啦，就是数学真的很无聊，那孩子可以跟你讲一些543的，他都会很开心，所以他们就会自己跟我提。那老师最近有那个新闻越南港我就说那你们有什么想法？看到什么？然后我又问了一个问题，你们知道为什么吗？那有个孩子就跟我说，为了石油。我说对，那要不要再回去查，为什么是为了石油？就是说你可以带孩子，其实我们没有要求到孩子说他能够去分析什么国际情势啊，然后了解说自己的什么责任啊，竞争力那些，至少他会知道有这件事情，然后他会去了解，那慢慢在那个累积他的国际观跟国际视野的时候，以后他在面对，其实有时候我们会讲一些，像我听了很多善理老师的那个故事就是像跨文化、跨国际、跨文化，我们在跟对方接触的时候，那个文化上的磨合，我们必须去了解，然后去尊重，然后那个善理老师，你要不要讲故事？因为他来我不太，对不对？他有跟我讲过一个日本人的故事他就说，他的秘书招待一团日本人，到瑞士，然后呢，1个礼拜、2个礼拜之后，那个日本团回去了就是很谢谢那个秘书的招待，然后他们就回去了。回去之后3天，我记得是第3天，然后那个他们日本人就打电话给秘书的长官跟他讲说，你们的秘书在招待的过程中有什么？应该不算过失啊，可能有一些缺点缺点1、缺点2、缺点3这样，可能就是告知他说有什么地方可以改进这样然后他的长官就跟秘书讲，那秘书就很反弹非常的生气觉得日本人很虚伪就是我们客厅这样你有什么我有什么不对，你直接跟我讲嘛，你干嘛跟我的上司讲？那你就当场讲就好了，我马上改啊然后你要什么，我们就马上修正做好就好了。那你3天后，你回去之后，你才跟我的长官告状那说我1没做好，2没做好，3没做好那这个原因是什么那个善理教授就跟那个秘书说，这是因为日本人他们觉得我直接当面数落你的不对，那个是不礼貌的。而且他们甚至拖延第3天，拖延到第3天，我才告诉你的长官。然后我跟你的长官讲，是因为我不是你的长官，我没有资格指责你，我一定要透过你的长官来教导你。我如果直接告诉你，我才是没有礼貌的。那你如果了解日本这样子的作为，他是非常的谦虚的，希望你能够某一些地方你能够配合，或是稍微做修正，但是没有直接的告诉你，而是透过你的长官跟你讲。但是对日本人而言，他们就是已经做到，他们觉得他们最基本就是说他们的礼貌。可是他那个秘书其实一开始是很难接受，他觉得你们怎么可以就是这么的虚伪，然后见面的时候讲好客气然后我招待的非常周到，然后就很开心的回去了。然后我也很觉得我做得很好。然后3天后，那个天外飞来一笔那种指责这样子。不能接受，那这必须要就是跨文化的磨合，这样子。所以这个故事很多啦，所以我是觉得这些故事跟这些对于教师专业成长这边概念的建构、理念的建构我觉得我们的那个在教师专业成长研习里面，它的那个课程架构，比如说我们要上什么，我们讲都没有看一下，这里就是教师专业成长的那个内涵它有我们在写的时候就是要依照国际教育，就是我们要给老师上的什么课程，它有规定，所以老师那个我们在写的时候都不用担心它就是有这些课程，看一下应该有了，这个可以做一下。它会有列表那比如说就实际面或是理念这些东西这些都有那个老师专门的老师，你可以做申请那
我运气很好，因为我在新竹，然后在福大附近，然后都那个张教授就是指导我们，那我觉得收获很多哈。所以他今天到场我觉得大家也是真的运气很好看最后能不能请他再跟大家讲一些教师专业成长里面应该给老师的东西。然后你看我们如果自行办，每场10个人，那里面呢还要再加30%的校本课程。那校本课程就是我们昨天做的，昨天有3个学校没有做那校本课程，你们就是可以把它放进去。你要做的，那再请专家来演讲。那像我当初写的就是东南亚文化，就是说我要再介绍，因为我们学校外籍信仰很多然后那个我们就在家配合那个综合课程，就在家饮食文化，那是我们的校本课程。那就大家根据昨天写的校本课程，再把它编进去，其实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其实来这边要计划要钱效益最大。我觉得效益最大的就是什么？就是教师专业成长研习的办理其实老师如果说在那个国际教育，他经过国际教育专业知识研习这个职能研习，那他在写那个教案或是上课的时候，他讲的东西会不一样他的国际视野不同，给了孩子就会不一样，那孩子收获真的会很大会很多。那我在做的时候就是国际教育专业成长，对不对？就是我会觉得说我要有团队，然后我才有办法做这3件事情。那在做这个之前呢，其实办研习不会辛苦啦，就是老师来，那教授演讲，你坐在旁边，你也在做吸收这样子。其实那个都还好就联络老师跟老师聊天这样。最辛苦就前面这2个，尤其是理念的宣导。你要把老师请进那个研习的场地，你要不断的宣导，你要有人要进来这样子。然后这边是推动国际教育就是你要有团队，这个是我 call 那个鲁和凤老师的，他的 PPT，他是这样子做。要有教师团队，还有行政团队。那即便是行政团队都很困难。我有跟一个组长一直在跟他讲国际教育，就讲国际教育，然后他就跟我说不要跟我讲这些啦。我就跟他说，你有听过国际教育吗？有啊，我都听到你的广播我说你怎么没有来我听到你的广播要来上课我就说你怎么都没有来听？他说那个跟我没有关系。我说怎么会没有关系？他是体育组长我说体育组长我说你不是要带学生出去比赛吗？那你不用对对方就是做，你就说你要想想看，你在出去比赛，除了比赛之外你得了奖状那个奖杯回来，你还给孩子什么东西？你可以或是顺便带回来什么这样？然后他就说，哎呀，我要退休了啦，那个都不干我的事情。他都是这样回我然后但是今年7月了他现在就在上海他带15个学生去上海。那他出发前他就来问我说，主任我可以做什么吗？我说什么是做什么？你不是都一直在跟我讲国际教育我能做什么？我就看到他，我就跟他说，那你跟对方要名片那邀请对方来参访。我说你带孩子去，有没有参观他们的学校或他们的训练这样？他说有，我就说那你可以邀请他们也来我们学校。虽然大陆他是去上海，虽然大陆跟我们就是不算国际教育它不在我们申请行列里面，但是我觉得就是一个参访，然后一个你来接受参访我们来接待他们，那个过程其实就是一种学习。那下次你可以再接待，就是说纽澳其实主要我跟他说，像韩国，你如果是台学像韩国对不对？像日本，你都可以接待他们你可以，我们有很多东西你们可以互相交流的。那我觉得他这样问我就觉得我这半年来不断的跟他讲国际教育，我就觉得应该有一点点其实那个东西真的是要不断的去跟人家宣导
然后有时候就是打电话啊，或是我甚至为了就是像说他们的，我会在校务会议上讲，然后课堂会上面讲，然后领域会议上面我也会说，我也会讲，然后他们会觉得说，就是他们会觉得这个东西，其实我真的觉得学校老师要不断去跟他们讲说，其实我们都一直窝在这个台湾这里面，然后都没有放眼看国际的东西，你没有给孩子，他们说我知道很重要啊，他说他们知道很重要，但是怎么做呢？他们没有想法。那我会要求他们把就是课程，就是我们上过课的老师会把它融入课程里面。我比较没有像说，那个课程另外把它抽出来，就像那个教育研那个把它抽出来做一个课程融入。我没有把它抽出来，是比如说那个也是善妮老师要求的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数学老师，那我就在想，我在哪一个地方我可以把它放进去？那这边就是比例，我放在比例上，然后用失业率，然后就去网络抓，因为你要给孩子东西其实自己都要学习，然后去网络抓，这是我就抓三个国家德国、意大利跟西班牙。那你可能就是会想要知道说，为什么西班牙的失业率这么高再来是意大利、德国为什么没有？德国为什么不会？对，那让他们看一下，就是说，对外面的情势，我没有办法去分析了解，但是至少让孩子知道，然后让他们知道说，失业率是什么，它怎么计算，那个就是一个除法嘛，就是一个比例，然后就是可以融在课程里面像这个就是联比，就是联比，就是欧元跟台币，然后应该还有。只有欧元跟台币，那还有欧元跟美元，就是汇率的换算。那你可以用这个来玩联比，让他们有那个联比的概念这样子。这个就是课程，你在上课的时候就可以把它带进去，像这样子。那我在学校还做了什么？怎么做就是我在学校我就是先找那个教师会理事长，我先去就靠到他旁边去跟他讲国际教育，然后我很高兴他回应我是说，哎呀，国际教育我早就想做，可是都没有人理我。我说真的吗？没有人理你我说那我们一起来做好不好？他就看着我说一起做那我要做什么？他就说他要做什么？不要给我工作他说不会了，我不会跟你工作。对，他们第一个反应就是请他们来研习，那他们是不是就是要做什么？他说我要退休了你不要叫我做什么事情我说不会啦，我就说你就是因为他也是英语领域召集人嘛，我说那我们就一起就是把研习的时间放在英语领域好不好？然后你就只要每次要研习的时候把大家招呼来，这样子就好了。他说这样就好了，我说对，你只要每次要研习的时候把大家都叫过来，这样就可以了。那他甚至还陪我就是去参加新北市的那个国际教育的成果发表，然后看这样看，我们两个看的是很感动可是感动就我们两个学校老师没有看到就觉得很感动。然后我们昨天我也跟那个几个教授3个教授还有校长，还有一个校长在那边吃饭。然后有一个校长，我就那边讲说我觉得我做的还不够成功就是觉得蛮乱的。然后他就问我说，那你觉得什么叫做你期待的？是你们全校老师有几位有几个可以参与这个团队或是说参与那个教师专业的研习？然后我看好就说每一个，他就跟我讲怎么可能？我说我期待的真的是每一个老师的脑袋里面，如果有这样子的概念，我们的孩子就会，他的教学方案跟教学视野其实是不一样的，讲的内容会不要说都是只是上课里面可以加一点点国际教育或带学生一点国际观，那个真的是不同的那我的梦幻团队当然是所有的人那这个还在努力当中然后再来就是我
我国际教育，我觉得那个真的要宣导，你不断去讲，啊有没有用？一直觉得被打枪回来，但是呢，我觉得还是有一些用。那有一些老师他会来问你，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刚刚就是课程融入哈，那个课程，像说我数学领域的时候，我跟他说啊可以这样做啊，给大家看。那我就给各领域的老师看，那也希望说他们在课程当中就加一些，尤其社会课程，还有那个英文，英文是工具哈，我觉得英文老师真的好加油哈，因为英文虽然国际教育不是英文教育，但是需要用到语言，它是很重要的工具。像我们都在实行上都会有困难，所以我需要英文老师，真的非常的需要哈。以我这个主任来讲，我要推展国际教育的时候，我觉得那个英语能力很重要。像我们已经国际元素啊，我就对那个国际志工申请。那去年有看到那样公文，所以我就把它丢开了。那今年在接到那公文的时候，因为我去参加那个新北市他们的惩罚，那我才知道有国际教育志工的申请。那国外的大学生过来帮忙参与协同教学，那个效果非常好，所以我就申请那个志工。那个志工他的住宿啊，就是新北市有补助5000还1万块，我忘记了。那他住宿我们自己要处理，那就是教师会理事长他家给他住。就是我的团队啊，就是真的一直支持我的，就是那个教师会会长，那还有一些英语领域老师。那其他当然，当我在参与的时候，在听研习的时候，有其他领域老师来，数学科啊、国文科、社会科都有。其实后来都慢慢都有来听哈。然后再来就是英语，我有在利用那个我们新北市，它有英语教学品质提升里面有一个，我们就申请了英语绘画社团，请外籍老师来指导，就是到学校来，然后做那个英语绘画，全部都是英语，礼拜5下午。然后我有跟英文老师沟通，英文老师也同意，他们可以礼拜5下午，就是因为外籍老师来跟他们全程用英语的对话。然后再来就是成立那个学生的癌症社团，那癌症社团老师当然也是我们麻烦这个英语召集人找一位老师。那今年他做得很辛苦因为就他一个人。那明年我们做的时候，他已经找了，他说虽然只有35个学生但是呢，我们请了另外2个老师在协同教学，就是在学生在跟国外做联络或是做讯息交流的时候，另外有两个老师一起，就是越来越多人参与这样。那为什么要学生来当我组这个社团的时候，那个老师就跟我说：“你组这有什么用？这个不会浪费他们的时间。”那甚至有一个学生他被甄选进来，他还跟我说：“老师，我不要去，我那时候要写补习班的功课。”我说：“联课活动你要怎么写补习班的功课啊？”然后他说：“我去参加那个阅读社团我就在图书馆里面写补习班的功课。”我说：“这个很好你可以跟外国的学生做交流你可以跟他聊天你可以把你的东西拖上去你可以看看别人的那个专案别的小朋友都在做什么，上面有很多学生然后英文也很好，你可以练习你的英文老师，我学英文是为了考试，他真的摆明这样跟我讲，我学英文是为了考试我要写补习班的功课。我真的碰到一个这样的孩子，他这样真的跟我说。那后来我当然是尊重他让他退出，因为那个要有意愿做才可以。那老师也会质疑。成立这个社团有什么用那当然你还要去沟通，甚至有跟他说：“你这个社团，学生都那么优秀，对不对？然后到了3年级，文字习班就不用再找啦，就有了，没有大家支持赶快把学生扣过来，因为你要找学生还是要透过老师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也是就是那个英听的学习中心就像那个英检，我们也把英检那个软体放进去，让他学生可以就是。书写上的训练，口语上的训练，还有就是英语情境教室，就是在升级这样。然后就是在这方面，我就是不断的跟英文老师讲，
除了英文老师之外，还有其他的老师，就是让他们知道说这个东西很重要，然后国际教育需要大家一起来支持这样。那我讲的大概到这边了哈。对啊，还是这一句话哈，就是教师专业成长的研习，我们要办，然后让老师，我们要去建构，真的是要建构老师国际教育的理念跟内涵。然后让他们了解说学校到底想要做什么，我们要有行动策略啊。学校的国际教育行动策略做什么？比如说你的校园国际化，等一下讲校园国际化。校园国际化可以做什么？比如说我拿到那个老师的名片的时候，然后再看看我自己名片，老师名片上面都英文，我名片都中文，那我就在想，对啊，我回去跟我们校长讲，你的名片是不是要改一下啊？我们的网页啊。这网页要弄成英文很困难，我们那资讯组长跟我说，主任不可能啊，英文那么烂，就是要叫英文老师来做才对啊。那英文老师就会说，这个怎么会是我们英文老师做？这个学校的网页应该是组长做啊。对啊，就是光是在行政端这一块就很困难。你说发包请外面人说没有钱啊，我们没有钱。然后我还有跟我们的学务主任讲，我说，你要不要明年的那个你们的教室布置啊，你可不可以那么大那么长一块可不可以有一小块我们分学生让他做去，比如说7年级是亚洲8年级是欧洲，那9年级是非洲比如说这样每周，然后选一个国家，然后弄上去，然后把它的首都啊。有什么农产品啊、气候啊、地形啊，把它弄上去，就是学生练习，就像画昨天的那个绿色地图一样，让他们对一个国家能够有认识。然后我们的校庆有那个绕场，我说他们绕场就是搞创意嘛然后去年就是一直跳那个，就是金马舞啊，有没有？好多队啊就跳那个，我就说你可以就是让学生进场。然后选一个国家，然后穿他们的民族他们的服装和服也好啊，韩服也好，或者是我们台湾10几个组有没有那个传统服装，然后放那个音乐进来。我说你绕场是很好，但是热闹有必要，可是你实质的那个教育可不可以再多一点点给孩子？那孩子这样看绕场这样看，其实有没有帮助？其实那个是对。其实是对文化认识啊，你是说真的是那个国际教育或什么能做到哪？其实我真的不知道，但是就是尽量在每一块上面，我能够有就是尽量就是去想，然后去跟行政端啊、老师端啊做沟通这样子，然后就是真的要让老师有想法，所以大家来要钱对不对？这个最好，这个真的最简单这最好写的。然后去年我在那个见到吗？去年我再讲一个，去年我是在新北市办的研习那里，我来参加，我是参加国际那个教师专业成长研习，我是在新北市参加的。然后他们有 SIP 的实务操作写，然后我去了，我听了快要2天。因为要交作，要申请计划，我写不出来，我不知道怎么写，我也没概念然后那时候坐在我旁边有一个主任年纪很大，然后我就看着他的电脑我就问他说，这边这要怎么写然后他看着我就说，你不用担心他就叫他在旁边有一个很年轻的妹妹然后说这是我徒弟，然后你把你的那个 SIP。扣给他，然后我那时候很惊讶，我看着他写完了 SIP， 要全部给我，那我就跟那个主任说，这样好吗？他就跟我讲一句话，我很感动，他说他就说教育就是要分享，进步才会快，我们的教育要快一点进步，赶快长大，学生受惠的是学生，然后他就跟我讲说，你要赶快长大你要赶快进步，然后把它写好。你今年一定要把它写出来。然后教师专业成长，我记得他是写，就是社区，就是跟另外一个学校合办，
然后要40个人哦，他是要找到40个老师来参加他的研习，他写的是那样的计划，然后他就跟我说，你一定要把它办好，这样，我跟他说好，我一定会把它写好。他说，但是他交代我句，不可以抄，好，他就说不可以全抄哦，你一定要做修正。那我就看着他的东西，我就慢慢写，然后我真的赶在那个时间点上，我就有送出去，然后也很谢谢那个珊妮老师，他一直很鼓励我哈，然后还帮我就是稍微看做修改这样子，就是一路上很多贵人，所以我觉得如果大家需要我的去年的 SIP， 真的也可以给各位，但是还是一点就是不要抄，因为一抄哈就很多雷同，你的可能就会被打掉。那我知道就是教育部在申请这4轨里面，是以教师专业成长跟课程融入以这2个为主要，还是以这2个为主要？是真的是希望老师有想法，然后老师在教育的现场，他就会想办法给孩子东西，让他觉得国际教育真的是重要的。好，讲到这边，谢谢。好，谢谢黄老师，谢谢黄老师。那我们今天的话刚才黄老师非常精辟的演讲那而且呢，他现身说法，特别提到的多次提到幕后推手，对不对？张教授，是不是张教授？那我们先请张教授来跟我们讲几句话。我没有准备要跟大家说话。各位申请 SIP 会不会想申请现在教师专业成长？会不会想？会的请举手一下。好，请放下一下假如要申请教师专业成长，几个原因先讲一个偷懒的原因刚刚宇轩老师可能有谈到，申请这个案子相对简单，因为最麻烦的叫做那叫什么？不是操作性定义，那个是最麻烦的。那这个是不用写好像还有一个是不用写指标那个不用写。所以你假如还没有办过叫做教师专业成长的，甚至你学校都还没有申请过的，没有申请通过过的，那么这个是我的建议，从这个着手。那么第2个概念，为什么做这个？除了偷懒的方式之外的原因之外，另外一个是它一直重复的，那个是我大概去年我带进来的一个恐惧。老师有想法，自己会去找办法。我们要教孩子有想法，一生都会为自己找办法，是这样来的。所以这个基本的概念就出来，就是教师专业为什么要做？老师有想法，那他就会去找办法。他的上课会不一样，他做很多事情会不一样。刚刚举的例子，上课的内容，刚刚数学很简单，数学他有了想法以后，数学的光做比例式跟连比式，他就会去连结说，不是一个抽象的案例，而是具体的国际的一些资讯，或者说要面对的问题，比方汇率的问题，国中的小孩子可以面对这些事。那么，比方说前面还假设说你出国要到几个国家，那你的钱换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后果？会出来结果会是什么样？就可以用比例式、连比式的方式来算。那个就是变成老师有想法之后，他自然会去创造那个办法。所以，那我们现在要的是孩子，这个时代需要的人是能创造知识的人，没有。我们已经没有这个机会说，我固定的知识传给你，然后你能够确保你的一生，你能面对你的一生。这个时代变化太快，我们大部分的职业现在都是未来所估计的都是60%的职业，再来这一代的人，我们现在教育这一代人60%几的职业是他们父母亲不认识的职业，这个是严重的一个问题。那个就是我们的教育要面对的一个问题，是创造能够自己创造知识的人。
我们讲终身学习，其实换一个词可能会更清楚，因为在台湾终身学习概念被用多了。终身学习叫做我老年的时候去学插画、干太极拳，叫终身学习。可是这个教育今天我们面对这个时空，它的终身学习概念不是这个，那我们不如换，就叫做一生都能为自己还有为自己的环境创造知识的人。我们要的是这样子的孩子。那这个呢，很关键的是他的环境，他要能面对他那个有些用的某些一部分的东西，前面那一部分呢，那个叫做孩子的生存，就是国际化。将来会更是，所以这个东西很值得重，就非常值得重啊！大家就，假如你们有那个记录上的需要，你们可以再来询问一下，看怎么样做。那个申请案子有一些技巧，比方他刚刚讲的叫做你要呈现某些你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已经做了什么？比方学校团队已经成立了。不能一开始就给人家很清楚，我们成立什么团队，已经成立了，就标出来啊。像有些这样的技巧，那需要待会有机会再说。谢谢。谢谢。好，我们呢，谢谢。